习惯感冒就自行买成药来吃的朋友，以下这条消息要特别注意了。国内许多感冒糖浆产品，其中成分经常含有可待因，主要用于止痛镇咳适应症，包含祛痰、缓解鼻塞等感冒症状。但近期加拿大卫生部提出警告，使用可待因后会产生吗啡类药物成瘾现象，因此加拿大官方发布安全性资讯，建议用于止痛含可待因成分的非处方药不宜用于18岁以下病人。幼童的话，因为他身体代谢那个药物的功能，可待因的功能还没有完整发育完全，所以我们就担心说，因为那个可待在人体会变代谢成吗啡，那吗啡如果说没有办法代谢掉的话，就担心会有中枢神经的抑制，可能会导致昏睡啊、意识不清啊，最严重甚至会呼吸衰竭都会。根据卫福部食药署统计，国内含有可待因成分的药品许可证共有182张，当中处方药95张，非处方药87张。感冒用丝丝，咳嗽用丝丝，许多常见的成药，例如丝丝感冒胶囊等，都含有可待因成分。因此，食药署日前特别发布含有可待因药物的风险沟通资讯，提醒含可待因的非处方药品，建议不要用于未满12岁或是12到18岁呼吸功能不全的儿童，除非没有其他适当替代药品，且临床效应大于风险时，才可以考虑使用。不过，食药署也请民众不需恐慌。过去国内并没有接获18岁以下民众使用含有可待因成分药物产生严重不良反应的通报。药师陈才英表示，民众最常来药局买的可待因非处方药就是感冒糖浆，偶尔使用风险其实不大。不过，感冒糖浆另一个成分麻黄素，部分青少年为了追求兴奋，还会拿来配可乐喝，提醒家长或药师要留意有类似的滥用状况。